欢迎收看顶尖赢家节目，我是李建明。昨天美国道琼、纳斯达克呢双双的下跌，你会不会呢认为今天大盘的话呢又要再次往下回撤支撑？可是今天的台股的话呢表现可圈可点哦，而且昨天三大法人呢是同步卖超台股，卖超呢85亿哦，全部砍在地板上。涨看涨，跌看跌，是人的通性啊。重点是呢，我们身为一个呢专业的头部分析师的话呢，我们必须呢有别于平常人嘛。所以当市场最悲观的时候呢，投资朋友呢要用反向思考的方式，谁在这边去买股票呢？所以如果用反市场操作的理念的话呢，昨天呢应该是绝佳的进场时机嘛。好，我们看今天的大盘，开高走高。而且呢，收盘的话呢是大涨92点，盘中最高来到9628点，甚至呢突破月线的反压，是大涨121点。你看大盘的日 K 线，昨天看到大盘，老师啊，会不会呢跌破之前9472这个低点变成呢麦当劳 M 头？结果呢，今天呢出乎市场的意料之外，反而是什么大涨，而且呢突破5日均线。我直接告诉各位结论，大盘的多头攻势在起，因为今天很多的个股的话呢，创历史新高也好，10几年的新高也好，今年的新高也好，很多活蹦乱跳的股票。你看有一档股票呢，地保，它不是营建股它是呢做车灯的。你看地保的股价连续3天大涨，它是创下历史新高了。所以你不要说没有行情甚至呢新挂牌的8431的汇赚科，今天一天大涨13%。老师，涨停板不是只有7%吗？很简单，因为呢它是刚刚由新贵转上柜的嘛。所以你看到竟然有股价呢能够连续呢4天的大涨，再创新高，你认为没有行情吗？甚至呢，你看。3105的稳懋你看到昨天呢往下打，几乎收最低，甚至今天早盘的话呢，你也认为呢看起来呢好像呢涨势结束，可是呢到了收盘还是大涨啊。你要怎么去选股那才是重点嘛。不管大盘涨或是跌，你只要选到好的标的，你依然能够呢轻松的获利嘛。可是如果你抱着弱势的股票的话呢，比如说呢8450的霹雳嘛，晴天霹雳嘛，你看昨天破底，今天呢好不容易才出现反弹，而且呢反弹的话呢也不过小涨而已啊。你抱着这样的股票的话呢，怎么可能有未来？不可能嘛！一定要汰弱换强。现在行情不会等各位啊。那另外的话呢，很多的投资朋友呢，你担心呢清明节会变盘，我会告诉各位无稽之谈我们放眼我们过去10几年来台股没有这种论调，就是我们要看统计数字嘛，是不是说真的清明节会变盘？不可能那只是因为呢，大家不晓得呢，大盘呢，如果说清明节呢出现高点往下跌，大家就认为说清明节会变盘嘛，没有这种说法。而且你要知道呢，上市上柜公司的话呢，都会在6月底之前呢公布什么，就是会开它的一个股东会嘛。那股东会的前2个月呢，融券要强制回补目前融券的张数呢还有21.5万张所以这些呢，即将做什么强制回补的空单的话呢，就是将来呢推升台股呢最后一波的什么往上攻的力道。那我认为呢，这个行情的话呢，不会这么快就结束而且随时可能呢会再度发动呢大波段的攻势所以当大行情来临的时候呢，你一定要什么选对好的标的就比如说你看8086的宏捷科，它能够从去年你看去年的12月份的时候呢，最低呢32、33，一路飙涨到70块，飙涨1倍。甚至说呢，你看2383的台光电也是一样它是一路往上攻气势如虹甚至呢3105的稳懋也是一样你看波段涨幅呢都相当惊人所以不要预设立场。你现在去选的是去年的第4季的财报呢不错，然后呢第1季淡季不淡的，第2季、第3季呢营收获利会逐季走高，这样绩优的个股的话呢，你自然有机会获利嘛。
就好像地保啊，你看地保的话呢，它的财报就很亮丽啊，所以呢，你看股价呢改写历史新高嘛。那重点就是说呢，那都已经是过去式嘛。老师，那有没有股票呢是刚刚准备要起涨的，会有大波段的获利？好，如果你有这样的想法的话呢，今天啊，你刚好看到我们网络 TV 的节目的话呢 ，Hockey 啊，你的运气来了。我们今天呢特地呢准备3档的顶尖标股，都是呢我精挑细选的哦。从它的基本面、财务报表哦，从它的技术面呢去看它是不是多头的排列，再来呢从筹码面呢去研究是不是呢法人、公司大股东、中实户积极的买进的这样的个股，我已经帮各位准备好了。如果说4天的连续假期之后，你不晓得怎么选股的话呢，今天就是你绝佳的时机，电话拨通，自然成行通。我们明天见。本公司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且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